随着歼20一飞升天，中国航空发动机的设计和制造能力正在破茧而出。目前航空发动机研制将列入国家重大科技专项，有关专家正在论证。中国的这个举措不仅将成为中国新战机提前列装的强力保证，同时也为航空发动机发展打下坚实的烙印。中国正在向世界证明中国军工全球一流，并有望与美英法争夺新一代航空发动机桂冠。